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学习武士开合太极拳的62个动作到89个动作。现在我们从单边开始做起。单边转身，上步，玉女穿梭，合手，扣脚，转身，玉女穿梭二，合手，上步，玉女穿梭三，合手，转身，上步，玉女穿梭四，合手，收回琵琶，懒扎衣，合手，转身，上步，单边，云手，转身，云手一，上步，转身，云手二，上步，转身，云手三，上步单边，摆脚下势，金鸡独立，金鸡独立，转身上步，到脸猴一，到脸猴二，到脸猴三，四，收回琵琶，白鹤亮翅，双峰贯耳，崩锤，崩锤，搂七，收回琵琶，海底针，
善通问，彻悟，上部蓝扎衣，何首，蓝扎衣，何首，收归琵琶，蓝扎衣，何首，转身，上步单边，下边从背后做一遍，单边，扣脚，上步，玉女穿梭，合手，扣脚转身，上步，玉女穿梭二，上步，玉女穿梭，合手，三，转身，上步，玉女穿梭，四，合手，手挥琵琶，上步，蓝扎衣，合手，转身上步，单边，摆脚下势，阶级独立，转身，倒捻猴移，转身，上步，倒捻猴二，转身，倒捻猴三，转身，上步，倒捻猴四，跟步，收挥琵琶，上步，白鹤亮翅，跟半步，双峰贯耳，右弓腿，左弓腿，上步，搂膝，手挥琵琶，海底针，
善通背，转身，撤步，上步揽扎一，合手，上步揽扎一，合手，手挥琵琶，上步揽扎一，合手，转身，上步，单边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儿。